这少年人改去夜店，唔过去夜店买上目睭哦。台北就一个查某去夜店了后，发觉这目睭是啥物拢看无，这人看到一块乌影，去检查才发现讲，因为这夜店内底这镭射光束一直改照，目睭受伤了，严重可能会青盲。音乐声够大，让人听到要创意人。灯光有够光，让人目睭无大避开。你敢爱伫夜店来佚佗呢？爱说你哦。有一位小姐到这个夜店佚佗，突然间眼前干那剩乌影，啥物拢看无。紧急送病院，发现这个代志出伫遮，就是夜店内底这个镭射光，莫怪这个目睭一直照会出问题。上半部如果有受伤、有水肿、有。应该是算是热伤害的话，你看东西的话，中间就是一个黑影，会看不清楚。镭射光一般的光线有啥物无共款？一般的光线照伫目睭前，是放射平均分布伫目睭前。镭射光是集中射入去目睭前的黄斑部，故来对最正严重过失明。医生是建议，若是要参加跨年晚会，或者是咱到夜店佚佗时阵，莫看到发射的光源，挂目镜是一个袂歹保护方式，会当莫让目睭直接来受伤。记者综合报道。